娜娜，你干什么？哎呀妈，你还没给钱呢。小嫂，鱼香肉丝150，青菜便宜点，算70吧。西红柿鸡蛋都涨价了，不算80，一共正好1人100。就这几个菜比饭店还贵。不是，咱都一家人，你收什么钱呢？那你们呀就去饭店吃吧。嗯，哎，转过去了，行，谢谢老板。娜娜，我的衣服怎么没洗？哦妈，你那件衣服没给钱呢。哎，老公，那个裤子30，衬衣15，还得熨一下，给我转60吧。你这干什么活都要钱呢？我这挣的不够你花的吗？你再叨叨不给你洗了。老公，50，给我转账啊。哦，知道了。老公，扫地拖地加看孩子的钱结一下。你看你自己的孩子凭什么要钱？再说了，你要那么多钱干什么？妈，我要是不存钱，可是连件买衣服的资格都没有。再说了，孩子又不是我一个人的，老板不给你钱你会干活吗？要不这样，明天我出去找个工作，自己挣钱自己花，至于家务嘛，我可不干。你不干难道让我干？儿子，你看你找了个什么媳妇，简直是要上天。行了妈，你真不知道娜娜为什么这么做吗？整天就知道败家，还外国字儿，我都给你拿走，看你怎么用。老公，老公，下周我弟结婚，我好久没买新衣服了。哎，我给你赚点钱，多买点。买什么新衣服？我儿子供你吃供你喝，你在家待着不感恩就算了，还想着花钱。妈，你这是……哎，没事，妈，我不买了，穿这个。妈，你这是……妈，你不是嫌弃娜娜一直花我的钱吗？现在人家有能力挣钱了，这不就是你想要的吗？我……哎。洗衣服做饭照顾孩子，人家一年365天全年无休，这雇个保姆都得好几万吧，人家尽心尽力的，要点工资怎么了？妈，你也是这样过来的，应该更深有体会吧。家庭主妇不是没有能力，只是选择奉献给了家庭。哎呀，老公，这样不会惹妈生气吗？哎呀，不会，总得让妈明白你的辛苦。